这个小的这一头就放在下面，然后按上去，因为这个需要它按得很，需要它连接很紧，所以说要用点力气把它按上去，然后可以接这个喷头，然后这个杆子加上这个喷头，这个其他的来讲的话都是不同组装的，这个水泵再拿出来，然后过滤掉清洗一卡，然后用底部把这个压盖拿出来，然后水液。 水液冲一冲就好，就可以了。然后在装的时候，如果没有异物阻挡的话，水液这地方是有弹性的，有一点点弹性，这样再组装进去。